无论伊是一个囡仔，真正够怪。读册现啊现啊，感觉老师够快，伊无想要受到任何控制。伊讲过最欢喜的代志，所以读甲也好悬悬。伊开始计划如何一步一步完成，决定一步一步闯入世界立场。这条路绝对太侪可能，不管好的歹的代志，拢袂影响伊。
无想过离开这，我上绝对一世人捌伫这带某生囝，我做骄我拢讲大义大汉，我是下港的囡仔，多谢啦，我的爸爸妈妈。新北港甲北京内底作翕，想要出去探亲，外口地头家在做兵。街仔路顶的人有话做用，有话一步一脚，因只是下晡买4点嘛，搁差20分钟。偌久无轻轻松松自由自在，离开巴肚倒啊电来来的世界。心啊想讲红糖要吃啥，应该是要两罐秘鲁来去风景海外看海。只是行到半路拄着厝边拍只石烤日头，将将落山，强强公公一张300块我价，为什么面伫树影，甲看着路顶一拍光，看只手表，下暗点半，当下路顶亲像火经过。这间台南市的每一条街仔路，奔波我的不止落雨声，搁有笔甲纸，搁有你甲我。非常的荣幸哦，会当做贵人散步的第一个表演，完全无人会当甲我弄着时间的哦，这个时间是非常荣幸的。第一条歌就唱火已经讲送在座各位，欢迎光临来到台南市，台南的物件非常好食，台南牛肉非常好食，台南有台南的声，台南的味。但是台南阁有一个非常厉害的物件，叫做巷仔。来，行巷仔。行伫巷仔内底，行伫一个充满历史历史作话来发现，行伫一个假话。努力世界拢有故事，你我也是导演。我爱着这你，一定无意外，无论都市卡，到无步着无我慢慢啊行，无吵。生活吃粗饱，满像无咧翕一啥物机会。我是做一工算一工，会做工人脚踏实地，阮也都看路顶啊。因这间台南市，因不止予你安全的心情，伊搁带你转去。路边凊彩一间肉色饭的温度绝对，予你无食会上挂伫嘴边难忘的口味。因为台南味的台南底是大人，恁咱拢满意是输人客较介意。游园对水路顶，听到尾十八，细也细伫暗暝经过港口甲停车。你敢知影这较早是内南知唔知的朋友车，对伫歌词的后壁。赶快细也细伫大路顶端出也出着我，面对面前80岁的林北过。不管你是在地还是外地，来甲这保持你亲密的热烈情，我定伫台南市啊。掌声鼓励。好，我再那个试调一下，有没有在场是从外地来到台南这个地方来旅游的？等一下啦，等一下，有没有外地来的朋友？哦，希望你们这个有带2个胃哦，来到台南吃东西啦哈。贵人散步，顾名思义就是要用走路的去享受台南的每一个角落。站在这里是吧？好，我可以喝口水吗？好不好？然后下一首歌呢，就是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贵人散步他的那个表单上要说，要来看阿吉表演，一定要先听过喜欢台南。啊，可是我非常任性的是，我原本没有排这首歌，可是我就想说好像还是必唱了哈，所以下一首，等一下我喝口水。喜欢台南，皮耶大哥谢谢，来哦。我做介意
台人，我甲伊放伫我心肝顶，就算厝我做边工过，客上嘛是台南味。毋管我无意义，一定安排时间转去，我来故乡拄着你我目的塔甲来去。我介意台人早顿倒食人甲肉烧饭因为介意台人食完200几斤牛肉汤。我介意这个步调，因为会当喘开。我嘛定定直直来散到月娘。我甲目癢甲你钱拢藏伫府城，等我大汉，我嘛想要做一个有营养的人。环境甲文化拢需要大家守护照顾。甲历史背景讲个实说信用家是教育，啥物节目对阮来讲爱是这。新家桥的农产品全部送往国际。我是台南的囡仔，我对土地的尊重，大声甲伊讲，你有介意台南，我想要选市长。来，你们右手借给我。哦，左右左右左。哦，虽然没有舞台，还是可以玩哈，好不好？大家可以把手借给我来哦。右，哎，来哟。安全，互你也是互台南啦。好，谢谢。来去看日头落山伫北门啊，来去安定宿厝楼咧小王村，来去迄树仔骑着乌多摆，载着水木诶，来去暗暝巴肚枵我生花园啊，来去来去来去，来去来去。来去一块谁呀谁呀，很多朋友和贵人散步，一点尖叫声好不好 ？Yeah！ 介意台南你也是啊，一定是来啊！介意台南的气氛啊，甲春天啊，你的角度就是阮的角度同款。阮的责任就是共同介绍台南的安全，互你也是靠台南。介意台南你也是啊，一定是来啊！介意台南的气氛啊，甲春天啊，你的角度就是阮的角度同款。阮的责任就是共同介绍台南的安全，互你也是靠台南美满。我听到这首歌，甲有歌啊，介意台南一点嘛就好。哦耶！好，对啊，第一条歌有讲到，就是台南的声哦，不，台南有足侪物件，有小食好食，啊，佮有古迹非常的水。台南佮有足侪物件，像台南的米哦，像你行伫迄个罗犁巷就是瓜牛巷啦，遐着披着沙地路的芳啊，啊，佮有迄个，其实我问过我家己讲，你若要介意台南，你除了食好物件。哦，去踅好的风景以外，你搁爱熟悉你的故乡的声音到底是啥物？哦，这是亲日的啊！所以后一条歌台南的声送互在座的各位。你感觉啥物声是会当代表台南？对你来讲上印象？啊，无笑声无啥物声？啊？笑声还无啥？笑声。你讲笑声，你要讲一个好，你莫。我讲这个袂歹，哎，你讲什么声音会当代表台南的声？笑声。笑声，你讲台语。笑声。哦，你讲台南的笑声是迄个，就会当代表台南。对呀。对啊。用笑代表一切啊。开心啊！我在台南是很开心。若是今仔日的工课淡薄仔忝，感觉今仔日的台南淡薄仔咸，若是今仔头家讲话淡薄仔险，只是今仔乡家己淡薄仔忙，逐工甲时间比赛撞啊，来去的车流量甲风声陪伴拍拼无闲放松，为着生活认真做工。我知影你毋知影，其实上疼是做人，试看卖甲目睭合起来。
你的认真甲笑声应该传开，分明用心享受气味甲关系。就期问我敢有渐渐啊介意，这是千万艰苦调整的心情。甲我讲，台南代表什么声？什么声伫你心内是代表啥心情？什么款的答案是代表什么款是我？什么款的你是什么声音？甲你声来哦！代表什么声？什么声？代表什么心情？代表什么心我？什么声音甲你声？苦看车往台南站到啊！成功路顶的也无聊啊！逐天暗暝的石机啊！神秘家的兴旺夜。哦，小老师哥来啊！哈，神秘家的兴旺夜，伊伫台南市8年前，哦是社内上响的新名，声我就是讲这尊王，哦，迄个西乐殿的讲这尊王，哦，所以西乐殿讲这尊王，哦，伊个有做有名，个担官大驾、官大驾，哦，伊就是行往南北，哦，保安天下。所以我感觉环岛哦是一个非常好的运动，所以这个版本就是带大家去台湾行一轮，好不好？可是昆凌的我，往北行咧台九线，直接来去台东有名地方温泉饭的原住民人情，搁有好食的麻糍，宜兰葱仔有够青，搁有真水的风景，随风九分啊，淡水10分，拢伫新北市。家人有历史港口，搁有庙口夜市，台北都市气氛有真济观光客，少年的梦想藏伫100块伊楼内底。桃园是台湾乡国际进出口，新竹的风真头米粉食了了，苗栗的石烤石好，南投来买往来所，买二头饼做白手的来去台中，温林中国北港参拜妈祖婆，经过嘉义莫袂记食糍粑鸡肉饭，新营白河柳营下营鲜花码头，随伫我的故乡台南准备马上到，台南笑声上门运动人破火人歌，故事藏伫每一条路。高雄日头上有运动，公山摇马路。食饱来去西洋湾散步，边中食酒炸炒泡面甲小冷冰。但大家这群小琉球，只要20分钟，我用台湾的语言写出台湾的水，祝各位平安是出观音再出光临。我开2礼拜时间，我需要翻译吗？不用。我开2礼拜时间，我摕些收音机，一个世界收。什么物件是我心内咧台南的声？最后收音机放伫阮兜咧做工课的所在，等去听，才发觉这就是阮台湾人的声，我心目中台南的声，这就是阮兜林家爸设饭上班的时阵。哦，谢谢。啊，可以了哈，可以了哈。安尼，哎，我有一条声。哦，OK。好，所以这首歌继续送予大家。有一个非常无共款的团队伫台南生活。这首歌舞龙，希望大家当你的人生当中，你的后世人会当甲我做伙斗阵舞龙。舞
拢伊是一个囡仔，真正够怪。读册现啊，感觉老师教坏，伊无想要受到任何控制，伊讲过做欢喜的代志，所以读甲也好悬悬。伊开始计划如何一步一步完成，决定一步一步转入设计立场，这条路绝对太才可能。不管好的歹的代志，拢袂影响伊。我成强是伊有伊的固执，可更听袂入去。不管敢会趁钱，就做就对。偌济困难代志，就算流血流滴，自己对自己点头讲一切过程啊。有人跳一拍拍，伊会顶得靠卡卡分屎讲，行阵莫操烦，因为要斗阵一世人的斗阵力已经甲不拢插伫骨头顶悬啊。尽我力量啊，因为阮都是家己的，必须靠强啊，困难捡起来家己做，需要互相啊。不管你我，不管大小，甲读甲也好悬悬啊。这是行过细汉时，甲结婚后，一定好兄弟，斗阵较重要。我甲做事想法甲期待变成装后，头一个贴起来，不管落雨透中昼。甲伊是当作食，无安尼上甲会发生我是食苦。若是拄着困难，甲关甲目睭合起来，对自己讲啊。我是舞龙，有法度我较远的，看到家己心都到对，未来到对，看到大家拢在坚持，到阵拢有坎坷，看到大家准备挑战，无咧靠关系，为着一个无单纯的梦，为着家己事实，为着徛伫心头起个人，为着多谢大家斗相共，为着自己我一直行到我倒去来去一天啊，尽我力量啊，因为阮都是家己的，必须靠强啊。困难捡起来家己做，需要互相。不管你我，不管大小，甲读甲也好悬悬啊，这是人生啊，尽我力量啊，因为阮都是家己的，必须靠强啊。困难捡起来家己做，需要互相。不管你我，不管大小。甲读甲也好悬悬啊，这是。活得了后爬起来，敢会对得起家己。咱来用行，我着用走的，敢有对会去坚持？用读课这是我决定，敢有对会去兄弟？等你成功了后，莫袂去住伫座位，活到了后爬起来，敢会对会去家己？咱来用行，我着用走的，敢会对会去坚持？用读课这是我决定，敢会对会去兄弟？等你成功了后，莫袂去住伫倒位。就算难过钱，失败过偌济，本本脚头扶的山也是一个勇者。咱来用着的，我着准备用走的坦，当个少年，莫用背叛试着勇敢。你会当想，无表示真的时阵，你会当出一寡声音，不管什么时分，较态度表现生命力，输卖牺牲，甲真正出出来。我家己说大话，这是人生，是我力量的，因为我都是家己的。必须靠强的，困难捡起来家己做，需要互相的。不管你我，不管大小，甲读甲也好悬悬啊，这是人生啊，是我力量的，因为阮都是家己的。必须靠强的，困难捡起来家己做，需要互相的。不管你我，不管大小。甲读甲也好悬悬啊！哦，这个很棒，噼里啪啦，等者，我等我啉只水诶。啊，好感谢，好感谢各位欢迎光临来到台南市哦。啊，这个所在做这物件非常好食，伫火车头附近无好食的。哦，你必须要去中西区。哎，等一下，这有争议吗？哦，没有争议。台南市有写吗？
没有写日啊，真正无好食。啊，你要食去中西区去安南区，看要去东区拢会使，遐去较济。好，后条歌等。后条歌介绍一个后条歌是我甲迄个中华超级天团中华丽水的一个民谣团体叫做龙川五中情人做伙合作的一条歌叫吹啊吹。这条歌应该是我人生最高巅峰啦，因为你伫千块听会到，你会晓去点。对，你通去讲来笑，你若笑会晓，你传互我来零九巴色饭送你一条卤卵，好不好？规条笑了啊，无啦，笑一趴嘛会使。好了，谢谢。现场敢有听无台语的？不要紧啊，老学啊，台湾人就是爱讲台语啊。找到回去的路，找到那些的天空，找到清气的海水，找到人对土地的情谊，找到人情义。走山的。咱的副歌有需要上下去，若会通笑朋友，要较大声的，好无？若笑袂大声，去遐买酒，敬酒100杯一杯，感谢。吹啊吹。天空海洋，山岭河流，田园老树古厝，祖先仔的智慧。天空海洋，山岭河流，田园老树古厝。祖先仔的智慧，茫茫的天空，乌乌的海洋，变形的山岭，离落的河流，添雪的田园，旧掉的老树，拆掉的古厝，破坏无顾虑是安怎？真无一点点牺牲，祖先智慧文明渐渐消失，人民茫茫关系，为怎又行？脚的目屎直直破，水无煞，天的火烧掉正色的古迹，再传日伊手段。喊甲大声求情求也无请，所求的白布条啊，表面才受调查袂也过袂倒啊，现实当来了你下目海鸟啊，无你乌烟无咧转来，大中的空气要摆个什么境界？大细渐渐破灭的，一个民族不可理啊，选择老的故乡啊。树啊双啊枝，走找阮祖先啊啦的基地啊，树啊双啊枝，子孙啊啦的脚步是要行对倒位去啊，树啊双啊枝。找啊找，找拢无，找无转去的路伫倒。地向变换世界音乐，今晚恁那海亲像拢挂嘴红，烦恼不了应用一世人也真有温暖。目睭用手扎起来呀，也对民众扎起来呀，配合在乱关心地配扎起来呀。什么市场你着完全走阿样，听着乌面那咧说，为着开条便路，输人敢无面对，为着反对的人，为着心中想要完成的梦想，过水底海红啊！
刚来去你讲着翡翠白往溪水流，树头土头看天的土饼往庄仔头，都市开发亲像草地，后代找无厝地来团结，无情家风吹来吹来吹是公嘛听得火。为着囝儿实现，为着厝是土地，为着祖先老来文化，为着台湾建业美丽，为着应用力气，应用伊斗阵关系，做开正面对抗，不讲不义，为着土地正义啊！哎，思上机啊！会晓唱的朋友较大声的，来啊！嘿！思上机啊！子孙啊，咱的脚步是要行对倒位去啊？哎！思啊想啊记，哎，思上机啊！有请祖先啊，你着爱来保庇啊！保庇子孙谁较听你家己温暖的家园啊！家己的身躯，家己的思想，家己的文化甲语言，家己的生活，家己的自由，家己的尊严，家己的土地，家己的土地，家己的。抗议光棍上高财团甲正义啊，守护一步一家的土地正义啊！谢谢，感谢。哦，带我啉只水啊，好。时间够会付啦吼，时间够会付。最后一条，足久无笑啊！我爱讲啊，今年台湾已经足厉害啦，会当互大家直接看表演，互在座各位互台湾一点呼啊声无？对，贵人散步办起来，台南让人气办起来，哦，拢是台湾的功劳。感谢4个不同意，台湾更有利，大家讲对不对？OK， 好，今天会节日，好，下礼拜都有基金党的活动了啊。好，安尼最后一条歌，送予台湾每一个奋斗过的每一个人，不管你是现在还是过去，拢会使，阮来做一个勇敢的人。后一条歌白雪恐怖送予在座各位。有人以为我们中华民国的军事法庭有审判平民犯罪的情形，我头前讲等啊，是一种不民主、侵害人权的说法，而这种说法是无疑是不了解中华民国的情况，因为我们中华民国正面临着全世界最狠毒的敌人——中共的一个独裁政权。我们为了确保国家的安全，并保护绝大多数国民的福祉，不得不将某些个影响国家重大治安的犯罪，来划交检察机关最高军事单位来审判。中华民国的军事审判绝对是公正、公平、公开的。叫什么？花火整个那个建立哈，连单中路看的讲我爱听是我讲的啦。我了解超过12天，拢伫地下室吼，安尼前天去地下室啊，外口一个人在底下不断的弄这弄那吼，到尾因在底下编故事吼，写一大堆自白书啊什么有的没的吼，录音的，到尾才编一个故事。台湾意志消
交一次，交你做失职的时候，咱就来请你。我袂当讲话，因为我无够，个地位无够分量，因看阮无看，个身份无够悬。财产千万无够，这目睭内只有财团，目睭内无台湾。无人甲讲正义，你早期搁有定定，搁有袂当讲台语受规定，受到中共威权统治的白色恐怖，受到国民党总统霸占台湾看无出路，受到日本教育的阿妈阿嫂，应该受228的事件的迄时迄天，政府无回无情的，甚至大群民众甲吓，是只要你是咧抗议，不管议员甲医生无要紧，因不管你是流血流目屎，不管土家的尸体打过几摆。不管你是啥，尽管一个时钟，迄是要来台湾英雄，别记红色你的版。你敢忘袂记啊？搁插你目顶加针啊！经过几60冬啊，目屎嘛干，无可能原谅，当初你甲阮的尊严担伫涂骹，阮的伤啊，阮的恨啊，阮的酸啊。无尊严，无人情，无自由，无信任，无人教过啥物，每一个人头日日看我，看你目睭紧紧看，你200后变成藏起来政府，香港的人掠起来政权，是无人所境界，要求抹掉历史真相，经过国民党嘛变变惨，38当来抗议，大大细细伊讲，国民党掠我的人只会当掠我尸体。地南良为自由无说生命活，若是活伫迄个时代，参加美丽倒拼输赢，无人知影其实的真正无散。但本身的命案还未破案，台湾是台湾，但是台湾是台湾人会用性命牺牲保护你。若是就要做一生来出卖台湾，和中国，我甲你讲，干你娘白色恐怖！你敢忘袂记啊？搁插伫目顶加针啊！经过几60冬啊，目屎嘛干，无可能原谅当初你甲阮的尊严担伫涂骹，阮的伤啊，阮的恨啊，阮的酸啊。你敢忘袂记啊？搁插伫目顶加针啊！经过几60冬啊，目屎嘛干，无可能原谅当初你甲阮的尊严担伫涂骹。阮的伤啊，阮的恨啊，阮的酸啊。放伫地下来个配甲相片，你是无辜的，当初拢无人会相信你的家己去互等因啊，每句会过去啊。到即马艰苦嘛是放伫落地啊，无人知影路是安怎行过来，目屎无缘故倒滴落来。好，即马做一人，唔知影过程，至少爱知影，台人乡就叫蒋介石。台湾经过38冬来大大细细白色恐怖，在座各位虽然今日是前夜祭，不管嘛是爱家己的目睭合起来，甲耳仔泡开，听一寡故事。不久，80年3月18号，军法大审正式展开。但就在大审前的2个礼拜的2人发，美丽岛8名被告之一林义雄家中发生了3死1重伤的灭门血案。60岁的母亲才7岁大的双胞胎祖孙3人遭人潜入家中刺杀身亡，而长女则身在牢里的一段时间也很辛苦，出来以后还是很辛苦，为了生活。国民党他们到处都是捣乱。我非常非常爱他，我更尊敬他，因为他爱的小小的一个爱他一个小孩，他爱的是全台湾，他爱的是台湾这块一切救了台湾的人民。爸爸，像太阳一样，如果太阳不见了，我会哭。很多朋友把你的正手压起来。我主张台湾独立啦！你敢捌袂记啊？搁插伫目顶加针啊！经过几60冬啊，目屎嘛干，无可能原谅当初你甲阮的尊严担伫涂骹，阮的伤啊，阮的恨啊，阮的酸，因为台湾的疼。你敢捌袂记啊？搁插伫目顶加针啊！经过几60冬啊，目屎嘛干，
无可能原谅，当初你甲阮的尊严搭伫涂骹，阮的伤啊，阮的困啊，阮的伤心伫台湾的痛。是的变成恐怖，是的变成恐怖。现场的朋友，不管你是倒位人，甲你的正手借我，右手举起来，不举 hands up。跟我做伙喊台湾加油！台湾加油！唱手起来，别吵啊！台湾加油！毕业大哥，台湾加油！香港加油！我叫阿基，我主张台湾中国一边一国，耶！感谢努力。来，我水啉了的。无啦，无安够啦，感谢。大家会当啉酒啊，今仔有酒券啊，迄个6杯500嘛吼。小我袂记啊，好，伊歹错啊。后壁紧1杯8杯6杯500，外口还有牛母妈咪。后今欢迎各位来到贵人散步前夜祭。我们接下来下一个 DJ 是，请问你叫什么名字？哈？李秋 ，Yeah。好，我把时间交给他，感谢。
爱在多少夜晚和白天，一般的我在半梦半醒之间，当全世界样样路忙着改变，我独自排练和你遇见。再后退一点点，不和多余的眼神交汇，就怕你我只能擦肩。几分之几的我，几分之几的你，才够填满残缺。闭上眼，你的脸浮现。谁是你流了心了 this way。Can you breathe me at summer's end? Promise me, baby, take my hand. You will know that I will stay. I never really thought you never really listened. Felt like we're worlds apart in our conversation. We never wanted much. It seems to be the problem.